来继续要来看是这个台南归仁圆环的4颗链灯，人行道拢去互附近的店家来占用，所以市政府就直接伫咧大路顶画线形的人行道，要来做行人的专用道。但是短短10分钟内，就高达34台车违规骑去哩驶去哩，过路的民众想要行嘛唔敢行，也就是讲，台南市政府规划这个人行道根本就是虚设，有哪无？ 车顶一个道，骑车的人就会开始吹落去，顺圆环来驶。不过真正来看，这涂骹青色的飘线写人行道，煞一条民众骑过去。到民众看到10分钟内，就34台机车违规骑过去。这个所在就伫咧台南的归仁圆环。 来到现场看，水网大路有画飘线型人行道，煞变作是另类的慢车道，或者是去机车占用，当作是停车格啊。就因为边仔有要求，嘛有真侪店家，无怪民众都唔敢为咗行过。圆环是一个足危险的所在，什么人要来这散步啊？当初以为飘线型人行道，唔是因为无路通行，是因为四周围的人行道当期去店家占用，市府才会搁伫咧路画人行道，这根本是加了工的，过互骑车民众定定违规。 不是会不小心就压到他了，这我知道。他再做个比较明确的分隔，加强告示牌面提醒驾驶人遵守交通规则。另外，有关于周边商家违规占用骑楼一事将要求相关单位厘清排除。飘线型人行道和实体人行道同款，拢是要互民众为咗行过会当安心。不过，若是规划无好势，若无效，驾驶人若是一个无注意，罚钱小事，拄着民众伫咧遮出意外，后果得真惨。 有事没事赶紧转开华视，还没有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吗？赶紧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我们华视 YouTube 见。